啊！无花？什么？燕子都你的 ，OK。你的有搭吗？我选了。舒怀是渣男，对，是渣男，没错。渣男可以，可以的。我们组上了，舒怀。我承认我忘不掉你，我承认我好痛苦。何尚希，你不会跟我抢吧？开玩笑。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娄艺潇、张明恩。在一个戏里，就是主角跟配角都有非常重要的位置，能演好哪一个都非常厉害。浩坤，我觉得选择一个适合自己的，然后自己感兴趣想去挑战的就可以了。你什么都不能说，你说出来我们全会没命的。他怎么站在那个母亲的前面犹豫呢？别跟马苏争啊，那母亲是马苏的。不会连个母亲都不让我演吧？好。对。 A 班还有彩琪以及董思怡。在哪来着？我在这儿。耶，这次我是最快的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可以出来吗？我被林奇选。哦，我觉得他还是会选清晨，他心中的第一感受就是清晨。那你跟燕子中的又好搭了吗？如果我选这个话，我有点害怕。天哪，再续前缘再来亲一次的。哎，其实彩琪去演无极也蛮有意思的哦，他这头发都不用接头发。好，我决定了。这么快的吗？来吧，倾城。是不是倾城？哇，好！啊！哟，哇！天哪，这是爱情吗？我俩还一组。我俩还是一组啊！看到彩琪选的时候，我懵了，就是都已经傻住了，就是不知道怎么回事了。其实我来节目的话，我是想多跟不同的演员一起尝试，跟每个人身上有好的东西学习。大家其实都是去选角色的，彩琪是选燕子东去的。真的啊，再续前缘。我现在心蹦蹦跳呢，我接受到了这份爱。